大家好，我是 John。今天我们在台北地下街，这是我朋友兜力，就要来实测海尔手持洗衣机。它有什么功能呢？它可以清除你身上所有的脏污哦。那我们来试试看吧。Go！ 等一下，这样对生物没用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附近有没有需要帮忙的朋友吧。那边好像有个画家，不知道画什么，去看看。等一下，太快了。这是人家的画你干什么？人家的画你不要乱给人家清理啦。我在干什么？请不要破坏好吗？算了，先生，你画的这个也不知道在画什么，我们干脆把它清理掉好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这个海尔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这个海尔手持洗衣机可以把我知道，很棒。所有的脏污全部清理掉哦。不是脏污，这是艺术。我看起来就像脏污，没有办法。兜力只要看到脏污就会忍不住去清理。我们看，你看，他已经快把它清理掉了，这所有的颜料。刚刚我们已经成功帮助一位路人喽，那我们继续。那边好像有位爸爸在骂小孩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们去看看吧。这位爸爸，小孩子做了什么坏事吗？他就是掉了污渍。哇！简单的我可以用卫生纸擦，但是你在干嘛？你就这样子去清人家衣服，不对吧？各位观众，你们看看，只要有这一台海尔手持洗衣机，就可以快速帮你把衣服上的任何污渍清洗干净哦。那我们再来看看有没有朋友需要我们的帮忙吧。那边好像有对情侣在吵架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再给我点手。两位是因为鞋子上的污渍没有办法清干净而在吵架吗？不是，先生你是。这不重要，我们海尔手持洗衣机可以解决你的烦恼哦。上。这位小姐你在干嘛？你到底在干嘛？我现在是在帮我爸爸清掉这口身上口灰。不要担心，海尔手持洗衣机可以把你身上的所有的污渍全部清除干净哦。不是你这样子清，我要找正经。这不重要，海尔手持洗衣机可以解决你所有的烦恼哦。你还跟我找借口？没关系，我们都懂。那我们就看海尔手持洗衣机帮你清除鞋子上的口红印吧。今天我们来到台北地下街，算是一个成功的实测。对产品有兴趣的人可以看片下方链接，有更详细的产品资讯哦。朵莉，你要去哪里？小姐，你身上有脏污要清理吗？不对，那好像是人家衣服上面的装饰啊！不要！